前不久进行的一项大脑实验表明，我们的大脑可能不是经典的，而是以量子力学的方式运作。如果大脑过程依赖于量子力学，这可能解释为什么我们的大脑是如此强大。这项研究表明，我们的一些大脑活动，甚至意识，可能是在量子水平上运作。尽管超级计算机可以在象棋等任务上击败我们，但我们的大脑可以处理和解释计算机无法比拟的任务，如解释事件、说明情况、使用想象力、创造力和解决问题的能力。我们的大脑是一台令人惊讶的超强大计算机，不仅使用神经元，而且使用神经元之间的连接来处理和解释信息。我们大脑意识是如何产生的，是一个最为复杂的问题。过去一些科学家认为，量子过程包括纠缠，可能有助于解释大脑及其意识的巨大功能。最近，都柏林三一学院的科学家通过测试量子引力的技术，提出纠缠可能在我们的大脑中起作用。这意味着意识是非经典的，必须非经典的运行。如果这项研究的结果得到证实，将是迈向理解我们的大脑及其意识如何工作的一大步。这可能会加深我们对人的意识、认知和欲望等方面的量子机理的理解，从而推动物理学和生物学的发展。大脑中的量子过程，科学家已经发现了一些证据表明，我们的大脑可能会利用量子机制来处理信息。一些同位素在大脑中的自旋变化也可能影响我们的身体和大脑反应。例如，具有核自旋为二分之一的酰可以产生麻醉效果，而没有自旋的酰则不能。此外，各种锂同位素的自旋差异还可以影响大鼠的发育和养育能力。虽然这些发现很有意义，但大脑被认为是一个经典系统，因此其工作机理一直难以解释。如果大脑中确实存在量子过程，那么这些过程将很难被观察和理解。量子过程非常难以被探测到，我们不知道该寻找什么。该论文的第一作者和三一学院的脑神经科学家克里斯蒂安·科尔斯肯斯表示，如果大脑使用量子计算，那么这些量子算子可能与我们已知的量子算子不同。因此，我们如何才能测量未知的量子系统，特别是当我们没有任何设备来测量这些神秘的相互作用呢？物理学主要包括两个领域，微观物理和万有引力。前者研究原子、光子、粒子、核波等微观领域，它们的互动和行为与我们所熟知的宏观世界非常不同。后者控制着行星和恒星的运动，也使人类保持在地球上。将这些领域统一于一个总体理论之下，就是量子引力所涉及的内容，它有助于科学家理解支配着宇宙的基本力量。由于量子引力和大脑中的量子过程都非常复杂，都柏林三一学院的科学家们决定采用其他科学家正在使用的相同方法来尝试理解量子引力。研究人员在论文中提到，最近有些量子引力的研究表明，如果介质本身是非经典的，那么未知系统就可以成为两个已知量子系统之间的调节者 mediator， 并且这个调节者与未知系统之间存在相互作用。这种方法也可以应用于大脑中的量子操作。人们一直在推测这些操作与意识和认知有关。科学家们使用核磁共振成像技术，观察大脑中的质子旋转是否会通过一个未知的中介体成为纠缠状态，从而了解未知系统的性质。这类似于研究量子引力。研究人员发现，如果未知系统与已知系统如大脑中的质子旋转可以产生纠缠，则未知系统一定是量子的。他们进行了一项核磁共振扫描40名受试者的实验，并将这些数据与病人的心跳联系起来。心跳不仅仅是身体内一个器官的运动，它也与大脑进行双向交流，并与注意力、疼痛、动机、短期记忆和衰老等因素有关。研究人员发现，每当心脏跳动时，会产生一种叫做心跳诱发电位的电信号。这个信号与核磁共振信号中的质子旋转之间的相互作用有关，可能是纠缠的结果，证明存在一个非经典的中介体。
而这个信号只在有意识的时候才会出现，这表明大脑并不像以前认为的那样是经典的，而是一个强大的量子系统。如果这些结果能够得到证实，就可能开始揭示大脑是如何进行强大的计算和产生意识的奥秘。